从现在的形势看，以大将军的实力，完全可以分天下而自治。彭城兵败后，韩信收拢溃军，自成了一股势力，可却陷入了进退维谷的两难境地。蒯彻迈着步子走向了他的饭票，韩信也不客气，把这信往蒯彻手里一递，蒯彻也就明白了，汉王又催你回荥阳了。大将军一日不动身，汉王便一日不得安心。一听这话，韩信不乐意了，他是不是担心我不会带兵打仗了？蒯彻也是无了语了，心说韩信真是唱歌不看曲本，离谱啊。蒯彻就说，汉王知道你能打，可他不放心的也是你太能打了。韩信大大的脑壳里可能没想过这么多，蒯彻就接着跟他解释，从现在的形势看，以大将军的实力，完全可以分天下而自治。闻言，韩信举起手，治理天下我没兴趣，我只想带兵打仗。蒯彻是好言相劝，你这么想，汉王可就不一定了。韩信一听，烦得不行，嘟囔了两句，一转脸就，那你说我该怎么做？蒯彻何其敏锐，他自然知道刘邦的心思，你回去汉王就放心了，现在是他最困难的时候。韩信一脸的无奈，你觉得我现在能走吗？入关路途遥远，范增虎视眈眈，一旦动身，首尾不能相顾。我要是不去呢？这韩信的韩怎么写啊？孤悬在外的韩信终是刘邦的一块心病，为此张良献上一言，让刘邦亲自给其写信，满足韩信的需求，只要他回荥阳。关键是这封信是汉王亲笔所书。刘邦闻言就开始动笔，可这就难为他这个幼儿园肄业水平了，让他写信多少是属于擀面杖催火，一窍不通啊。镜头一转，收到刘邦信笺的韩信召开了高级军事会议，会议的主题很简单，就是咱回不回去。灌婴首先起身发言，还请大将军早日回师荥阳吧。我自有道理。韩信言简意赅，接着韩信就开始陈述军情。虽然项羽身陷其地，范增现在手里也握着数万楚军，彭越左右摇摆，九江王英部还没站队，你们自己说咱们现在回去结果如何？若遭遇三面夹击，必败。韩信一听来劲儿了，你们明白这道理还劝咱们回去？这时候就轮到曹参发言了，我们是汉王的臣子，这些话是一定要说的，汉王的命令是一定要听从的，请大将军三思。接着帐内诸将刷刷刷就全撤了，这一下可就给大将军韩信整郁闷了。请蒯彻先生，启禀大将军，蒯彻先生醉了，不知道人在何处。镜头一转，气鼓鼓的韩信就来抓蒯彻了。听了周勃他们的话，你是高兴呢，还是闹心呢？对于荥阳去留的问题，心生苦楚的韩信出了营帐，就把正在摸鱼喝酒的蒯彻给抓住了。眼见饭票来了，蒯彻也知道他烦啥。我把汉王想简单了。韩信不理解呀，我哪儿做错了？被劈头盖脸骂了一顿。他呀，这是想占你的便宜，还不认账。眼见着韩信不明白，蒯彻就给韩信分析了一下其中的因果。此刻的刘邦是缺兵少粮，没武器，你回去是不是如同雪中送炭一般？这可是天大的恩情啊！可身为一个王，他能欠别人人情吗？你要是去了，就是把你新制的家当去堵他那个天大的窟窿。可你要是不去呢，那就是不买刘季的账，抗命而行。主动权呢，已经握在刘邦手里了。韩信对此那是只谈军事不谈政治。实际上我贸然回师，三面夹击必败。蒯彻是说得通透，你这要回去就是拿命去试，轻则兵权旁落，重则我得另找饭票了。你这笨蛋，本来啊是汉王进退两难的事，现在他颠倒黑白，一股脑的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你的头上，难办哦。韩信白了这个蹭吃蹭喝的纵横家一眼，心说你天天搁这儿吃我的喝我的睡我的，赶紧抽出主意。要是我呀，我是绝对不会去的。韩信此刻闪过了无数个念头，最后化为了一句话，最痛恨你们这些揣测人心的家伙。再一起身，韩信就有了主意。大王大王大王，韩信来了。啊，人呢？面对这一次生死危局，韩信会兵权旁落还是人头落地？欢迎继续关注东乐剧院，觉得好看的可以长按点赞，来一波强烈推荐。东乐在这里拜谢了。